哇，这个斑驳的桥，铁锈色很漂亮哈、哦，它叫福林桥。这边是双溪河滨公园，哇，你看这个是蜀葵，其实在另一边也有种很多蜀葵哦，只是说蜀葵要记得种在风少的地方，不然你就要架支柱。这是它的小 baby， 大概一个月了，哦，那它就等于是在春天开花、哦。现在是1月16日，然后河边在这里，啊，这是双溪，这个是。它是桥，不是铁锈色，是旁边有管线，然后管线的这个小支架还是铁锈色。